全球新冠病毒持续蔓延，台湾更是连续3天本土病例破1000例，而疫情似乎也烧进演艺圈。自谷谷吕苏芮、李延景、曾伟忠相继确诊之后，今天又传出综艺天王吴宗宪、Sandy 吴珊如父女档联手主持的小明星大跟班有来宾确诊，台前幕后工作人员都进行了 PCR 检测。吴宗宪和吴珊如今天透过经纪人回应，两人身体状况一切安好，今天也会安排时间到医院进行核酸检测。